恭请大德参会，吴丰隆师院主持新师点睛仪式。点睛仪式开始，一点天灵万事经，二点双眼看分明，三点双耳听万里，灵师开口正四方，以若失彼，通灵气。独角一只金天竺，前点师生各威猛，后点师生力无穷，脚踏三星万步听，开踏七星